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Becky， 欢迎大家收看《婚前解密》，希望这个节目能够带给你爱与温暖，陪伴你走向追寻幸福之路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与父母和好。或许你会觉得奇怪，预备婚姻跟父母有关系吗？是的，是大有关系的。当一个人进入婚姻的时候，若与父母的关系不好，也可能会将这不好的影响带入到你的婚姻里面。每一个人一生下来，他的第一个人际关系就是跟父母的关系。从我们眼睛一打开，看到的就是我们的父母，从此我们就要和他们生活在一起，一直到我们结婚的时候才会离开父母。在这个过程里面，父母亲养育我们，教导我们，供应我们，指引我们，也塑造我们。我们常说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但是亲子之间呢，还是会有很多的摩擦跟冲突。有一本书，它的书名是《家庭会伤人》。这本书说出了我们都是人，父母亲也是人，其实我们都是不完全的，常常会犯错，甚至为彼此带来了伤害。现在我身为一位母亲，我才更了解，其实我也有犯错的时候，尤其有时候是很无意间的犯错，但是这些错呢，也可能会给子女们留下了伤害。这种伤害其实会在我们的里面，好像毒素一样来感染，像是苦毒、不饶恕、恼恨。如果我们把这些负面的情绪带进到婚姻里面，对婚姻就是一个伤害。所以我们要如何来解决，才能避免我们对婚姻的伤害呢？最好的方法就是我们要面对过去的伤害，做一个了结。面对未来，我们要努力的来修复这样的关系，让它复原成为一个健康的关系，使这些负面的情绪不再深藏在心中，继续的成为毒素来残害我们的生命，伤害我们的关系。所以我们要化咒诅为祝福。有一位弟兄分享，他过去曾在无意间伤害了他的孩子。他说有一天他急着要出门上班，他的小儿子抱住他的脚说，爸爸爸爸，我要你陪我玩。他眼看着上班的时间就快要迟到了，心里一急，一脚就把孩子踹开，拎着皮包每一关就出去了。那一天他心中感到非常的不平安不愉快，因为他没有足够的时间向孩子来解释为什么不能陪他。他想孩子心里面一定是受伤了，所以当他下班一回家，看见孩子一个人很孤单的坐在客厅里，他就走到孩子的旁边，蹲下来跟他说，爸爸早上向你发脾气了，请你原谅我好吗？孩子点点头，马上跳下来跑到厨房去跟妈妈说，我原谅爸爸了。爸爸很惊讶的去厨房问说，太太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太太就回应说，你儿子啊，今天哭了一整天，我告诉他爸爸快要下班了，你不要再哭了，你就原谅他吧。儿子回答，我才不要原谅他耶。还好这位爸爸回到家的时候，主动向孩子说对不起，跟孩子道歉，很快他们的父子关系就恢复了。但很不幸的，许多的父母可能不会这么的敏锐，察觉到自己其实伤害了自己的孩子，所以孩子就背负了这样的情绪伤害长大。这些受伤的情绪没有机会跟父母亲处理，就会把这些受伤的情绪带入到婚姻里面，成为婚姻中的地雷。我想有些人与父母亲的关系很好，无话不说，也很亲密，但是也有一些人与父母亲的关系不是那么的好，彼此保持着距离。像这样如何去恢复关系呢？如何调整自己在结婚前可以做哪些的预备呢？圣经教导我们要学习饶恕。若与父母亲的关系不好，其实唯有透过饶恕才可以恢复彼此的关系。基本上饶恕是一个主动的，你要主动的去原谅对方，不去计较，
不去跟他算旧账。虽然对方不觉得有伤害到你，或者他不愿意认错，但是你确实感到了有受伤的感觉。在这个时刻，我鼓励你主动的去饶恕对方，不管对方的反应是如何，饶恕会带给你心灵的释放。如果没有饶恕，我们就活在这些的苦毒恼恨里面，被苦毒所捆绑。只有饶恕才能够脱离这个被捆绑的心灵，完全的得以自由。其实饶恕是一个过程，首先呢，你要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回想一下父母在哪一些方面，或者在哪一个地方曾经让你觉得受伤，他是如何伤害你的。这个我们需要静下心来思考，这是一个事实，也是一个很深切的感受。然后第二，你把这些的感受整理一下，你来感谢神给你这样的父母。圣经教导我们要凡事谢恩，我们要为好的来感恩，也要为不好的来感恩。当然，有时候在错的地方，说不定也是另外一方面的建造，神要透过这个历程来塑造我们。第三方面，请写下你情绪受伤害的地方，具体明确的来表达。写好了就把它交给神，可以向主来祷告，说：上帝啊，我对这件事情感觉到很难过，很受伤，我没有办法来克服这样子的情绪，我需要你的恩典，求你来帮助我从这个捆绑里面被释放。第四方面呢，就是学习完全的原谅，不算旧账，不记恨。人常有一个软弱，就是忘不了过去的伤害，常常会去数算，那只会继续的加深我们的伤害。因为饶恕才能够真正了结过往的不愉快。另外，你也可以找一位属灵的长者或知心的朋友来谈一谈你的心情，谈话的过程就是一个很好的心灵医治。在圣经中教导做子女的要孝敬父母，使你得福在世长寿，这是第一条带着应许的诫命。这段经文不但是鼓励，它也是命令。上帝看重我们子女要孝敬父母，孝敬就是要尊荣你的父母亲。若要我孝敬父母，是我需要主动的去把这个尊荣、这个美名加在他们的身上。所以我们可以思想纪念父母做对的事情，而不是一直想到他们过去做错的事。有一位弟兄，他的母亲在他有记忆以来，就是在身心方面有疾病。左邻右舍的人都晓得，他的母亲是一位身心障碍者。他从母亲得到的伤害，对他而言是很不容易去孝敬，甚至是去尊荣的。但是当他领受要尊荣父母后，决定要按照他父母做对的事情去尊荣他们，所以他就写了一段感谢词，在全家的面前来谢谢母亲。其中有提到，谢谢妈妈在我小时候煮绿豆汤给我喝。他母亲听了这一些的感谢词之后，就不断的流眼泪。当他母亲病危的时候，这位弟兄也陪伴着他的母亲，他们的关系完全的和好。很奇妙的，这位弟兄和太太的婚姻关系、家庭关系也完全改变了。他太太说，以前我们都住在咆哮山庄里，彼此大吼大叫，经常吵架。可是当他先生与母亲和好之后，他说，我的先生完全的改变了，他的心整个被打开了，使我们家里的关系大大的向前迈进。朋友们，不知道你目前与父母的关系如何？与父母和好会帮助你在进入婚姻的时候大大蒙福。让我们试着去做吧。我们下次再见。